了让县内文化能够得到传承，县府文化局近日在埔里镇艺文中心办理传艺种子培育计划赛德克乐舞艺术校园推广活动，借由邀请埔里镇的埔里国小、新南国小以及仁爱乡互助三所国小，共同借由承办单位介绍赛德克文化以及乐舞，让国小的学生来学习传承。哇！然后透过呢这个乐器呢，来让埔里的一些小朋友知道说这些乐器的来由，还有它的用途，那还有包括他们的族语哈，那透过这个歌唱还有舞蹈的方式，让孩子进一步来认识这个赛德克的文化。那今天来的这些小朋友很多都不是原住民原乡的小朋友哈，像我有我们埔里国小啦、西南国小啊，还有这个互助国小哈。那但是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方式呢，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艺术种子培育生根的一种方式。县院苏玉成表示，埔里是一个多元文化融合的城镇，因此县府文化局能够办理这场活动，也可以将赛德克文化介绍给学童，让他们来学习。今天非常高兴哦，来参加文化局办理的艺术种子培育计划哈啊，透过我们赛德克的啊这个青年团哈啊，来了解我们赛德克的文化。我们这边是多元族群的城镇哈啊，让我们小朋友更了解啊赛德克的文化啊，文化的融合啊，让我们地方更好。副议长潘一圈肯定县府文化局办理传艺种子培育计划传承文化的用心，也希望未来能够多举办不同族群的文化推广，帮助县内各族群文化得到传承。记者陈伟一埔里镇采访报道。